北京没冰箱，高铁没靠背，岛内得了什么病啊？大家好，我是东龙。多家媒体持续聚焦正在上热搜的台湾岛内嘉宾，对于北京没有冰箱的议论的确这种事儿应该好好吵一吵。最近他又说10年前没冰箱，不是现在没冰箱，然后又遭到议论群嘲。再加上之前高铁没靠背，人都住土房子，喝凉水吃辣椒，一系列类似的事儿都有点茶叶蛋的味道。的确，我们感觉到台岛社会大概犯了几个病。首先是无知病嘛，如果信息如此发达，你都感受不到中国大陆的发展，说明呢，对大陆的认知太少。比如高铁没有靠背，没靠背怎么做呀？好几百公里的速度，没靠背不都是翻鸽子翻到后边去了吗？所以从这点上看呢，这种极度缺乏常识的这种无知，不是一般意义上的无知，是无知再加无知啊。另外是偏执病啊，因为岛内的宣传很不利啊，一帮人呢还有各种毛病啊，而且对于这类言论不加研究的轻信，而且传播的很快。所以现在看呢，没榨菜啊，没冰箱，这个没靠背，加上土房子、茶鸡蛋，像这些事在岛内疯传也说明呢，这种偏执应该好好治。你如果多来一点，多看一点，再多带点钱也行，免得老去住土房子，也免得住那个没有冰箱的饭店。所以现在看呢，这几种病很明显，我们感觉的确是大陆要统一了啊！如果不统一，这些胡说八道的事儿，他丢的是中国人的脸啊！你说中国台湾这么多人，还上电视，还有名儿，一天到晚的胡说八道一天到晚的这个歪曲事实就像那个少将说的，爱国者导弹打飞机的概率是70%，三枚导弹就可以达到210%。如果这种算术题，包括脑残问题持续传播，那丢的是中国人的人不光是台湾岛的人。这点呢，我们要高度关注要以国家尊严来看待这件事儿。所以赶点统一吧，别让这帮胡说八道全世界丢人。